肯定能调呀。是的，可以拍了。可以。往前按哪个的？按这个，按一下这个。按一下就行了是吧？轻一下就可以然后点 OK。等大姐夫那个了就点 OK 吗？等一会儿啊。这个拍照的时候就按一下就行了。你来吧，我这样学着点。等一下啊，我。就这一次机会。就一次机会啊！啊，就一次机会。好了吗？嗯。开始了啊！嗯。可以了是吧？那完事儿了，我可以。就一次机会吗？这一看就看好了，那这里还不是要用什么把它弄掉啊？是啊，那就是他这个脸的电子盘就是这样。然后这样拍完了，然后再清一下 OK 就行了是吧？嗯。先按一下这个，然后这里点 OK。然后拍完了。出来这个吗？出来 IC。完事儿都是。然后拍完了，然后就按一下 OK，再按一下。看他打架，他是怎么打架？看着在哪看？那个压压，看着了，那你们拉起来。调这个东西要按，这一定要压好了以后，就你这不懂好久，我这懂了。